你还在他就碰一下就可以吃了，他老是非给你做这一就是你，你也是的，你每次拿一大盒过去，然后你都不看，什么东西没有了酱。你还好意思这样子？想想这你妈来了。他那个裙子还挺。小姐姐要不要吃汉堡？没事，没事。小姐姐要不要吃汉堡？这个拿什么？你好啊，好大盒拉了一个，好大盒拉了一个。这里没脸的。老爸。冬天啊。昨天我们去逛街的时候，他给我的耶。不是昨天，今天。今天。那个利群多少钱？20几一包的。这个不是那个，我现在说这个早晨那个。就他给我。不是。胖子的那个。对呀。胖子的那个27块钱。他2包才54呀。你刚跑哪里啊？他妈的不是为啥不凑中数呀？中数刚好抵上。这个啊。他凑中数刚好抵上去了。这个啊。这是幸福包。不要给我开那个啊！你脑子不好吗？就是不要给我开什么那个。我百合拿了一个。这里没人，我跑到百合去拿了一个。还有忙街啊，遭碰以过多的这样控制忙街动物。忙街动物。第15个是动物一样的都是吧？忙街的动物。第15个最红的吧是。台风来了要。他每年都有台风。台风有10几个每年。太坏了。我把这个都忘记了。你这个台风啊，台风还明天用来后头一没办法，答应人家调查你去给他调一下呀。你大理我忘记了呢。这个转了3块。我知道，我看到了，没事。你把它剪掉是吧？给了。剪了？没有病，你这份剪了。剪了。因为你这样会冻到的，所以说前面有卡。我也不是这样的。没有，我现在不冷，我现在等一下会那个。我想让你今天，我早上给你拍点美丑照。他这样穿差。我医生都是我剪的，我姐也是我剪的，我帽子也是我剪的。对呀。我问那个小哥，那个在我的这个楼上拿这个啊，最少100，130，那里才70。我姐刚生出来的时候都不会哭了，我以为她是个傻。他刚生出来你也知道，他不是点。我听说的。我买这个现在那个是3斤的，你知道？我100，有点傻脑子。1000多，这个买的说100，我等一下。我等一下。我等一下把找。老爸刚刚这样子。快点，这个有事情。我这个拿走500块钱。这个按照不他保鲜。没底线，真的是。怎么了？没底线的吃货。为了吃的真的。对付。你为了吃的，你见谁都叫姐夫。没有啊，我说你为了幸福着什么叫为我的幸福啊？你管它什么牌子啊？你只要帮我养就好了不？这个，再吃。